由于我上次吉嘅西施丸我觉得唔系咁满意，所以我今次会重新再吉过一只新嘅，顺便继续练习植毛嘅技巧。西施丸 2.0 依家要开始啦。我预先已经吉好咗一个椭圆形嘅羊毛毡，羊毛毡阔 3.5cm， 高 4cm， 厚 1.5cm。 我哋用短签补充毛，吉咗九九面形嘅轮廓先。由于时间关系，我就唔详细去介绍点样去吉佢嘅轮廓啦。吉咗出嚟轮廓就系咁样样噶啦。我哋攞啲长签白色毛出嚟，我哋将毛剪开两至三等份，然后逐少逐少吉起九九面珠灯嘅位置。好咗一边之后，我哋用眼睫毛梳梳刷狗狗嘅毛，将未能成功跟落去狗狗面珠灯嘅毛梳刷出嚟，令到狗狗嘅毛睇上嚟会更加顺滑。之后我哋将狗狗边位嘅毛吉翻实佢，以防佢松脱。我哋继续将长尖白色毛吉起狗狗面珠灯另一边嘅位置。好咗之后，我哋同样用眼睫毛梳刷狗狗嘅毛。我哋继续将白色毛吉喺狗狗下巴嘅位置，令到狗狗整个下巴都系毛。依家开始用铰剪修剪一下狗狗嘅毛，我会将狗狗嘅毛剪落去胶兜嘅上面，以防狗狗嘅毛飘到成台都系。我哋喺狗狗鼻嘅下面加一条直线，同埋微笑嘴巴嘅哈纹。然后我哋将白色毛吉喺狗狗鼻嘅下面，由于毛太短嘅关系，我用咗极幼针去吉，可以容易啲吉喺狗狗鼻嘅上面。我加咗少量中灰色毛喺白色毛嘅入面，然后吉喺狗狗鼻下面直线嘅哈纹附近。继续将少量嘅白色毛吉喺狗狗嘴嘅哈纹下面，再将白色毛吉喺狗狗鼻梁嘅上面，再加少量中灰色毛喺狗狗鼻嘅上面，再用铰剪修剪狗狗鼻梁嘅毛。拿出两粒豆豆眼睛，黐落去狗狗眼嘅位置。拿啲黑色长纤毛出嚟，我哋将佢剪开一半，由狗狗耳仔末端嘅位置开始吉落去。黑色毛占咗狗狗半边嘅耳仔，吉好咗一边之后，我哋用眼睫毛梳梳刷狗狗嘅毛。拿啲金棕色长纤毛出嚟，将啲金棕色毛吉喺黑色毛嘅上面。吉好之后，用眼睫毛梳梳刷狗狗嘅毛，同埋用铰剪修剪一下狗狗嘅毛。我哋将米色毛同埋金棕色毛混合埋一齐。我哋将两只毛摆埋一齐，然后不断拉扯，形成一个新嘅颜色。我哋将混色毛吉喺狗狗面珠灯嘅位置。我哋将一大片嘅白色长纤毛放落去狗狗鼻梁嘅位置，然后用针吉实佢。再将少量中灰色毛吉起刚才白色毛嘅两旁。之后我用大头针固定住狗狗鼻梁至额头嘅毛，再将少量米色毛吉起狗狗额头嘅位置。再将混色毛吉喺狗狗额头嘅位置，攞少量泥粉色毛出嚟，我哋好小心咁将毛吉成一条脷形。
将条脷跟落去狗狗嘴部中间的位置。再将心啡色毛吉起狗狗脷的附近，我哋将一片白色毛吉起狗狗额头的位置。我哋将狗狗鼻梁至中间的毛用橡筋扎起去。由于时间关系，我已经将狗狗另一边的毛已经直咗上去啦。我哋用深啡色毛加大狗狗的鼻哥。我哋加少量嘅白色毛喺狗狗鼻哥嘅附近。用眼睫毛刷刷擦狗狗的毛之后，用铰剪修剪一下狗狗鼻下面的毛。再将少量中灰色毛吉起狗狗鼻的附近。少量的白色毛吉在刚才吉的灰色毛上面。然后用铰剪修剪一下。小量中灰色毛吉在狗狗眼前半部分的上面。我哋将狗狗嘅眼睛拎咗落嚟，换一只比较大嘅豆豆眼睛俾佢，加啲深啡色毛喺狗狗眼珠嘅四周，增大狗狗嘅眼睛。西施犬 2.0 终于完成了啦！每一只狗狗我都需要用3至4个钟头去制作，但剪辑成一段10分钟的片真的非常困难，会有一些继续的过程我会剪走了，希望大家多多体谅。多谢大家看完我这条片啊！如果喜欢这条片的话，麻烦在下面给个 like 给我啦！记得分享我条影片给你身边的朋友仔啊！同埋记得按个钟仔订阅我的频道，我们下次再见啦，拜拜！